开箱这个很大的一个，我想买很久的一个东西。然后外面下雨，好黑啊。这个是我问了店家，我本来想买另一款便宜一点点的，然后他说这个就是稳定性更好，然后说就是因为我之前想买天龙，比这个要便宜一些，然后他说就是不管是谁家，就是铁三角家做唱针那个针是最好的，然后所有人家都用他们家的唱针，所以我还是决定说买一个就是唱针好的这家的机器。然后我这个型号是 LP60，哎，可以看到我们家很 throwback 的一个风扇吧？哎，这个风扇是不是也好多年了？还有那种。我觉得这些东西以前小时候觉得都会扔，但是现在就是什么骨陶、古着，我觉得我们家只要有地方都不要扔这些东西。哦，这个唱片机真的好轻啊，超轻的。我觉得我想的是它特别沉来着。这个应该是清理那个机器灰尘的。先放起来。我不太会安这个东西，我需要看一下 instruction。我妈在炒菜，大家不要害怕。你们把门关上。Automatic stereo turntable system。OK， 所以它是自动的。看一下怎么装。Initial setup， 它的机器就是长这样。等会儿再给大家看一下。我现在要组装一下。爸爸，你要来给我组装唱片机吗？它是怎么弄的呀？我去屈臣氏买了这个敏感用的这个刮毛刀，还没有用过，就是长这样，是3个装的。它应该是 Made in Japan 吧？他说他的刀头产自德国。对，然后这是新买的，还有这个眉刀，我一直都很喜欢这个眉刀，这个被我给打开了一点，我才想起来我要给大家做开箱。就是我很喜欢这种的头，就是宽一点的，哎，我蛮喜欢的，也是在屈臣氏买的，这俩花了60多块钱，还不便宜。哦，下面是我很推荐大家去买的抹布，这个抹布特别的好用，它是粘毛，然后它还很好洗毛，我买了2组8个，我带回去。这个是蓝光灯，应该是送的，还可以哦，还蛮好看的，还可以。我等会儿要是把唱片机弄好了再回来。把这个新买的这个蓝麦和达芙妮与克洛伊打开。哇，这是哪年灌的？好，然后可以按这个 Start 键就可以了，它就会自己跑过去。特别满意，它现在真高科技，还有遥控器，这个遥控器也太古老了。这个遥控器长这样，我居然那个年代还有遥控器。这个是我四姐给我买的，我要放这个。这是16年给我买的吧？让我们他们在楼下又打电话又看那个新闻联播，这有每首歌的介绍。听一下吧。
我觉得我们家这个音响声还挺不错的。哎，好了，半开箱，我要做个半开箱，把我手机拿出来。这个链子是我买的，为了挂这个包，我特意买的做旧的那种5金链，可是感觉好像这个包5金更旧。然后就是这样，挂在上面，然后对，我买的110厘米，我觉得怎么还有点长了呢？是不是应该买110厘米的，不是100厘米的？大约就是这样，然后这样，能看到吗？就这样能挎着拉上，这挺好的，就大约是这样。它这个5金链做的还是挺不错的。我发现现在淘宝特别的诡异，就我买这个牌子，然后它还要在小红书、抖音任意平台又发50字以上的图文，什么心得，然后还获得什么现金红包，然后或者是什么小红书、抖音任意平台发布改造心得，点赞评论100以上，88元免单，然后还有什么真实评价加3张买家秀截图客服，最少奖励3元，然后如果拍得好，它还会发10元、20元，真是诡异。这个是我买的那个除菌的湿巾，我又是买了一些那个要带回美国的东西，然后我买了一个这个刀，我就是随便买的，是个3个套组吧，我记得是，可能有点回声，这是3个还分开装的。就是这样的，像陶瓷刀或什么，然后主要是它要带 cover。这个超可怕，这个刀不在套子里，这个 too much。可是它为啥？然后第3把应该就是一个比一个小，然后最后是砍水果的吧。我咋感觉后面这俩都很小呢？一个切葱，一个切水果好了。3把这样的刀是一组。我是经常会被会被刀切到，会被烫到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拿那个锅边啊什么的。这个又是买了一个新的刮刀，之前那个刮刀就没有带走，可以做那个。这个是刷油的，刷油的那个刷子，下面是 Smasher， 就是压土豆泥什么的泥的一个什么牛油果泥的一个机器，就这样。这个是搅鸡蛋的。这个是他送的，应该是。然后买了
筷子，新的筷子，还买了，这个有点粗糙哎，就夹盘子烫的那个。这个是啥？哦，这是那个 opener。开罐头，还有一个小刮刀，这是啥？哦，这个是蛋挞的杯子，还有一个可以蒸东西的一个架子，可以蒸蛋吧，应该是可以蒸2、4、6、7颗蛋，这样。好了，就这些东西。